现在就先开一块散炮啊，因为我看了他们有一款呢，这个叫王者荣耀的黄面，它是粉状的。那么我们呢，以它做个基础料，然后开个加它呢3份，它是罗味的鲤鱼料，它呢是大颗粒的，这里面有鲤鱼，对，所以呢我们加个1/3。这边呢还有一块呢，它是呢。也是煮掉鲤鱼的，里面呢也是以颗粒为主。我为啥说要做底泡？就是想呢把这个窝呢做到底下，把鱼呢诱来之后呢，能够有个长久性的诱鱼效果。好，在这种塘我觉得不需要雾化。这就是我们平常所说的叫底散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，也就是所谓的底散。好。今天天特别冷，所以呢，我刚才特意呢让拿来一壶水，我们尽量的呢把这个水呢稍微给点温度。这也是我们平常钓鱼的一个小技巧。这个大概就是说是水比呢，我刚才给你讲了，我们1比0.7左右。对，这个呢在实际做的过程中，我们自己来掌握它。它这有一块呢本味鲫。本味的，它为什么叫本味鲫呢？其实呢就是谷物味的。不管去哪里钓鱼，我们大家呢就是掌握不到这个饵料的方向的时候，我觉得呢就是以谷物香为主，本味的为主，然后去找饵料的一个味型。这个我们加1/3，原糖颗粒的1/3的量的拉丝粉。这个拉饵的水比呢，应该就是说是在1比1。为了让饵料拉得更饱满一些，状态好一点呢，我们加一下状态王，这个大概撒10%到20%就足够了。好，这个加过热水之后，这个出丝很快，你看，已经出来。中鱼了啊！哟，小红鲤鱼。竞技池呢，所有鱼种的一个特点就是这种鱼呢会比较滑，这必须是开门红哎，真的，我发现今天你看，钓竿是红的，鱼护掏网，衣服也是红的，支架衣服也是红的。今天难道真的是开门红吗？对，红色的。